为什么我的好像没声音？你的现在怎么不会亮灯啊？你的现在你的没亮灯哎、欸。对啊，我当然是。没有啊，没有声音啊。对啊，它宕机了，要按十秒没设的。没有，哎、欸，现在怎样？现在什么状态？那有可能。哎、哦、呦，重开机了的样子，公布画面。等一下，你不要动。那现在就是开机了。嗯，好。什么 ？Update time。你要不要拿下来 ？Update time。Menu。啊？嗯、啊，好。他竟然给我宕机。这是哪一台？我那我原本用的。我新买的。怎么会这样？你有改机吗？我没有改机，就是 Silver 七就是难搞。我第一天设定就是。你们先去弄好吧。他们也还没好啊。中的闪红灯，那充电呢？看不出来，看不出来吗？但是格子好像变多了，2.57。好啦，接着就是目标下大汉堡，我那几个四个，好了，幸好我第一个晚上就是他一直常要宕机，然后我要按到 reset 再弄那个，我已经流程设了。对，现在都 OK。好热。你有觉得吗？那右边的吧，还是我们这个角度我们看不到缆车站，也看不到边。旁边的人少太多了。这船一走开到3点。对啊，因为就不会有人来吃了。快3点啦、啊！对啊，刚休息就2点多了，很快啊。因为还要超9天呐、啊，还要超8天啊，所以体力要保留。嗯。干嘛？你要干嘛？
小心。你又没有在看，是就是上身不要动，只要动脚，这样姿势对。那我跟你后面啊，你抓。好。现在大概是这样嘛，嗯，然后你要是觉得嘿，我还可以更重一点的话，你可以这么厉害，这么厉害。你现在比较缓一点，这样有余力的话，你可以试试看。嗯，就是踩的幅度更大一点，减不下来。小心啊，不知道哪里不足。什么东西啊？不会啦，现在没有跳啊，还好。还好吧，只是雪比较多，它闪闪的会动。对啊，就滑下去啊。还好吧，那个都很陡啊。对啊。闪闪的，对啊，现在比较热吧，我们那上面比较那个很湿，很湿很湿，而且有些雪比较高低不平一点点啊，比较高低不平一点，嗯，你看呢，嗯。原本都不会用到雪，嗯，加油，嗯。
什么？还好吗？小酸。小酸，要休息一下吗？没关系。还有很大吗？还有几个？不过就下去而已啊。有啊。嗯。对，那下完就没了。接下来就不好了。红线就只有这两段，没什么。啊啊！拜拜，还好吗？莫你再帮他捡就好了。起来啊，斑斑，不要再丢雪。斑斑先站起来，也不要躺在丢雪。往下，再往下，脚再往下。对对对对对。别再玩了。好了，起来，雪杖拿起来。然后躺躺着，然后撑起来就起来了。你板子不要板子，对，横着横着，你现在有点斜。横着。啊，好热。可以吗？对。对，再横一点，再横一点。站起来，往左边撑，对，右脚撑，左脚，左手撑，就起来了，对。你扶他一下啦，他起不来。右脚还有左手，右脚跟左手撑，右脚，左手，好，站起来，对，站起来，好 ，Go， OK 了。好，结巴不下来。走了，就是很不平，很难，有点难滑。一定爆了，倒了就这样了，没了，什么都没了。然后就像看下去了，不是啊，你只是看不到下面这里，下面都比上面。就绕，就走啊，就走啊，就绕过来而已。很陡，就是很跳啊。
红色就是有土啦，它有插旗子叫你不要过去，其他都还好。那也是让你通过去的。哼，不是不是。啊啊，飞鱼还好吗？啊，翻板翻板翻板。脚脚还好吗？爸爸 ，baby， 你帮爸弟弟捡账哦。Perry， 你还好吗？什么东西断了？什么东西？不知道。你撞到脚。啊。撞到膝盖。啊！你后面还有一根呢，为什么你后面？你是帮爸爸拿账吗？哎，没有啊，你为什么后面还有一根？这个不是一根，我有东西断了。什么东西？你说你自己的手吗？不是，我一直怕死。你后面那个是什么东西？黑黑的。哦，你说你的板哦。周少宇，周少宇，不要再滑！周少宇可以吗？来，来啦！谁？我看，断掉了吗？你说是鞋子的哦。哇！怎么办？应该不用吧？但是不晓得怎么回去了。对，但是你现在哪里断了？就是绑的这一个、啊，这里卡住的东西哦。对。爸爸的那个板子有个东西，哎、欸，小心，不要老板溜走。我看一下，哎呀，哎呀，我走不上去，一句话。死定了！看一下，哎呀，弟兄。所以这个已经不能用了。不是，你那个要弹起来，那个不是，不是，不是，后面那个要推起来。对，对对对对对，这样它是硬的了吗？你还是软软的。来了，你先，你想着它会不会卡住？好，我先用坐的。好，我坐到我的桌子。等会，没关系，不要动，不要动。哦，你是这里掉了啦，这里掉了。啊、好，这样这样，我不知道你可不可以勉强滑下山。好，你先踩上去，踩上去，你先踩上去啊。前面先吧，前面先。踩，踩啊踩啊。应该是那个，这样有踩稳吗？你确定这样鞋子有穿好吗？不知道，这样我会怕。好。这样有踩稳吗？我知道它是那个高的，你鞋子也没穿紧。哦，对啊，对啊，好，谢谢。它刚才弹起来了。这一脚，这一脚也很松。好、哦，可以吗？因为我把你有塞回去一点点，我猜一下那个弹起来的机制会比较浓、欸，是又掉了吗？对，我一压就起来了，死定了！你看哦，我刚才一压，好受了。因为我刚觉得你没有穿得很进去，这样我有压力。我看一下，啊，你再起来一下。你看你自己搓，我搓不下去。你搓，你搓，用搓搓的下去吗？我看一下，好，你起来。它这个就是这里，但它是这个是铁的啦，还好，它是铁的，有够，它是外面这一层塑胶断了，有点不够。卡不够紧，但是我看一下它有歪吗？
在那个，好，好，踩进去，好踩。这样进去吗？等会它，然后再起来，再按掉一次。应该是它，因为它就只剩一点点铁的部分卡到，然后它就，它就会弹掉。这里啊，这里，好，不然你这样踩，我帮你推着。好，踩，踩，没问题，这样有卡住，卡住了，这样有卡住，这样有在里面。刚刚踩歪了，但它现在应该是有在里面的。好，尽量不要摔倒。好。啊哈哈！我这个要掉了，好烦哦。好了，够了，够了。啊！你们两个不要玩了。不小心会掉。小心滑，慢一点。嗯。你看。好，慢一点，你看。我弄一下我这个，你慢慢滑。你不要弄，老板，你不要弄。不是，刚刚在弄东西的时候，那个这个跑出来了，有水跑进。哦，哦，好饱，好热哦。你刚好摔一个往前扑。我来捡，不要动。老板，不要动。不要动，不要动，出来了，好了，好了。膝盖撞，撞到是？哎，你安全帽没有扣好？那就，那就，好，格格的嘛。进去了，你不是啦，你鞋子根本没扣好。多少？你鞋子没扣好，右脚根本没扣好，扣好。鞋头进去了。对啊，你根本没扣好啊，不是你的右脚扣扣环。对，坑扣好。往后，往后。完全扣不了啊！你跟我生气也没有用啊！我没有在生气。好，来，我来，我来，你不行，我来。好了，好了吗？好了，啊、好、哦，好，来，我扶你，你穿这只脚，你穿这只脚，我帮你压着，你穿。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我不要坐在这上面太久，这个会湿，这个身体会湿。快点，你站起来，站起来。这只海鞋的，好，站起来。在这里，在屁股底下。你先站起来啦，你现在只有一只脚被困住，还很好站，对，很好站。好，来，我帮你扶着，你穿。嗯，啊，嗯，你脚站平行，好，来穿，好，你脚都掉了。好啊。好了吗？好啊，走了。那什么？那是你的吗？不是石头。好，走，慢慢滑下去。
可能人家水壶掉了吧。哎呦哎呦喂呀、啊！你又掉了？是啊，我就说一条一条的、啊。这不是馒头，馒头是八方，这只是一条一条的。快要跟妈妈卡在一起了，你又不知两一定要在一起啊？好，可以可以，没有了，前面就很缓了。没有呢，要至少要到下面才有第二站可以坐，哦，不然你要在山顶坐。不用啊，你只是错而已，什么事都没发生。什么？还没啊，爸爸在帮妈妈拍照。好热哦。下面是什么？下面是悬崖。哦哦，太热了，太热了！哦，头发太热了。看得到上面吗？啊？哎、嗯。Berry 那个啊，他那个 binding 啊， binding 断了。谁的 ？Berry 的，还好他还有一节铁，我把它塞回去。什么叫 binding 断了？就是它 binding 这里啊，你看我们这里其实还有一节塑胶挡住、欸欸欸，然后它其实里面有一节铁。然后它包成包的塑胶，它外层塑胶的地方断了，所以它这个铁的这个东西会整根跑出来，整根跑出来，但是它的脚被固定吗？脚固定是一回事啊，没有固定的、啊，那没关系啊，那个铁是止滑的啦，就是当你脱下来的时候，它卡住雪板不会滑走，它掉了，所以那个没关系，赶快跟它换，等它下没有不倒了，下面都比上面。还好吗？
很松松的雪，可以吗？不好滑，不好滑，因为你们都滑北海道粉雪。对啊，大家都冲下山了。走吧，等妈妈。不等妈妈，等妈妈一下。弟弟都闻下到下面去。下坡，膝盖也痛痛的啊！爸爸，你脚有没有很酸？你也一直砸车，你有没有脚很酸？我都以为我可以跌倒。你都以为你可以跌倒？好热哦，超热哎！我的头发弄得我自己好热。怎么都没有人陪妈妈？嗯？哦，我真的受不了，我的头发好热啊！直接冲！不过你姐知道这样比较省力啊。妈妈怎么都一直踢脚？你还不是来说妈妈？好。对，我也是啊。满头大汗。我也是啊，我也很热啊，超热的。我还需要喝水再好。我们已经习惯随他跳了。哎，猫，你干嘛？你干嘛绊我？你还好吗？没事啊。而且两只都跳，你为什么要绊我一脚？不是绊你一脚，我的钱包被人抓到，所以我就把它松掉啊。啊，你有没有
你有没有受到受伤？就没有啊，我把它松，我就松开，这样子就两个一起松开。不知道我们这个如果 non-stop 要滑多久哈？ non-stop 这比少儿山长吗？长啊。哦。ご飯食べたところに。ご飯食べたところ。我看到那种从头到尾时速超过50的也滑了六分钟。嗯。有个人被你撞到我，嗯，那就知道，嗯，路上你被吓到，对不对？嗯，那个速度超快的，嗯，速度，另外一个铁板的速度很快，路上明明他早就知道他会这样滑了，然后他要撞到，他还是要自己，他也撞到，路上再快一点可能就撞了，然后路上我的余光看到他之后，他就吓到了，走啦。等板板起来。好，我等你。对，三脚下。有一次是因为太不稳了，怎么跳起来，然后就飞出去。对啊，很跳。很酸哦。而且很酸，就是。你都在刹车，用力刹车。酸。对吗？今天泡温泉，脚不要泡久一点。右脚踩，左手撑。等一下是什么、啊？三脚下，脚往三脚下。啊，抓！对。哎、欸，莫也跑掉了。三脚下干嘛？对啊，我要问他、啊。往三脚下这里，再左右脚往三脚下，左脚也是平行。对，然后左手撑，右脚起，右脚起来，先右脚起来，右脚再撑起来。我知道。你要学会。哦。啊。没有了啦，没了啦。老板，你跟我后面。我走的。这边去哪边啊？一样要走这边。走右边，左边吧。对啊，左边。这个的右半部好一点，左半部都被人挖出来。哦，好，那我先下，你看一下姐姐。三点半。哦，那真的是四点了。哪里有拉面？我是说晚餐的餐厅的话，去年有说有一家有拉面，我们还没吃过。好好。你为什么要现在问我？
突然站不住。你为什么要现在问我？没有，刚刚周少也问我今天吃什么，我就不知道，完全不知道今天吃什么、啊。因为我们本来想吃的没开。对啊。就你看，我现在还可以这样站起来，因为我好有力气。力气很多、啊。好啊。随便滑，随便滑。好，走。车的、哦，我看你一路往前冲，哎，很可怕哎。下面就到到某一段。哦、还有，哎、欸，下面就到了吗？下面就到了。还没吧？中间而已啊。对啊。你可以拿掉太阳吗？啊？可以拿掉。可以拿掉了吗？可以拿掉，没有太阳。很清楚。哦，但是你风吹，你冷眼睛会冷。哎、欸，我拉你吗？我这样有办法吗？哎呦，就是。好、啊，莫你带路，因为我也不记得要怎么走。
有汉堡王旁边那一条不是比较过不去啊？那边我们每次都要爬好一阵，是啊，除非也要进去休息，不然我就直接带到下面。哦，啊，问他们，应该是不用下到底休息比较实在。小班嘞，小班还要推，因为他太轻了。好，拉个筋。我小腿酸，好酸。我觉得该休息了。小腿酸，小腿好酸。休息啊，能够下山回家就。小班，杰的速度冲过来了，小班还没过来。体重最少。下山吗？下山，回家睡觉。现在几点啊？3:45吗？3:43。你快熄火了。怎么了？你姐在找飞碟吗？怎么了？腰快断。才第一天哎、欸。这样比你们去新野自己操吗？因为那个路很超，然后他们在新野的时候，他们就会三个就去滑蓝线，我就自己在那。强迫进步课。带你参加强迫进步班。在滑，我就去喝香槟。强迫进步。好，等一下滑都是绿线，而且是教学级绿线，所以就回家啦。好，轻松滑下去。第一天就这么超？没有啊，以后每天都差不多这样而已。没有更超的。酸吗？超酸！你也酸了，小朋友也酸了。1, 2, 3, 4, 5, 6, 7, 8, 9, 10. Oh my god， 酸了！我酸。
就下去就到缆车站，就是我们旅馆啦。在没有雪之前，要记得停车。到了。到了，咖啡色就是缆车了，就到了。我们饭店就是旁边白色的，那就回旅馆。啊？今天午餐吃这个吗？什么东西 ？Alps View 吗？你说 Alps View 吗？不是。Local local？ 我说明天午餐。哦，可以啊。后天午餐。都可以啊，还要山路下来，坐棒棒糖啊！哦，圈皮也没办法滑吧？你看，可以滑，只是可能要花很久时间。因为如果是滑圈皮就可以在这边，而且下面又没什么好滑的，所以明天还是只能吃山顶啊。那个就是马之贝，那个是马之贝，你看到的是马之贝，整个都大馒头哎莫。好，回去咯。他们要去修，贝里要修板子。坏掉又不能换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我是买的啊。要直接冲看看。但你要刹车哦，因为前面很多人哦。
修理他的板子，快点起来了。小腿好酸，我本来到中午我脚完全没有酸，所以觉得还好，但我现在也酸了。带着他们会更酸，对不对？因为要扶他起来，要救八救命，八斤没有力气。我帮你拿着。你没有扶到另外一只，另外一只也掉。你先拿着，你先拿着。那他重叠，他都没力气。我也想躺在地上，怎么办？快点啦，我们要回去了啦！你这样衣服很湿哎、欸，走这地很湿。像哥哥一样抱着。快点，快点走了，下去不能耍赖啦！上啊！有视频。哎，姐上，你去，你姐。抓，应该是要抓下面这一只吧，下面这只这边。好脏的地哦，好恶哦，我们的鞋子要踩这个好烦哦。不要不要，我怕滑下去，也不要走太旁边。可以啊，有点脏。以前都有雪，我们可以一路滑到几乎我们饭店门口，但是它现在今年雪太少了。我大概要去雪上踩一踩，不然我觉得很恶。哎呦！往下走，去换鞋，换拖鞋。横着走哦，不要直着走哦。横着走，横着走。不要那样弄，你把那样弄坏怎么办？我鞋子好脏哦，不行哎，我不想我鞋子那么脏的回房间。
间，但有没有东西可以擦一擦啊？好脏哦，梦，鞋子也好脏。其实我在想，你们家的啊是租来的，要不要放这边就好了？这是锁起来的啊。原本是什么？啊？原本是什么？原本这摆就是锁这个的啊，只是因为他说他不保证。给你一双。拖鞋子，穿拖鞋才能上楼。好，靠着墙壁先放着，我们先拖鞋子，先拖鞋子。要踩到拖鞋哦，很脏。啊，你戳我，不要戳我，你的帐帐也很脏，你的帐都很脏，刚刚太脏了。洗裤子，裤子超脏的。没有啊。我很脏，我都是土。我不知道，超脏的。我是后来看到那个鞋子上写说，这个好像是给人家放脚的，我就在外面。放脚？还是这是谁的名字？主力先生吧。是哦。什么？是先生。啊。够帮我拿一下吗？你干嘛这样抓着？我刚刚忘记脱掉了。我刚刚就靠在墙边啊。你就倒了、啊。那斑斑来帮你解。倒了就放着、啊，反正你的线。对呀、啊，很烦啊。很烦。我看你的习惯，到时候就是会把它弄。斑斑来脱鞋，多舒服。那我把它关起来好了。